的产品就是 QR Code。白痴猫对公交会认定我们的产品就是 QR Code， 懂哈？就是那为什么要 QR Code 呢？哈、哦、，QR Code 呢？简单的讲哈，啊、哦，下面就后面就先不要看，后面都不要看哦。你只看到一，我们加入要多少钱？39,800一次而已嘛，对不对？一次哦，好，一次，然后再加上要完成两家店，啊、哦，你用最简单的讲哦，好、哦，我用最简单版本讲给你们听哦。39,800加两家店，完成了以后才可以加入白痴猫传销，那懂不懂？没有两家店，只缴39,800，39,800代表什么？什么经销商？代表就是拉人头赚钱，那叫违法，那个叫吸金，那个叫违反银行法。如果只有拉人头，我们不是39,800，我们有2,000、5,000、8,000的奖金吗？有没有？有，那个会被认定吸金，认定违反银行法，懂吗？为什么加两家店？因为我们这一个 QR code 就等于一家店，对哈、哦？那店的营收有没有？有一部分是发到奖金来，所以我们的赚的每一分钱都来自于店的营收，那懂吗？所以传销的精神是什么？传销精神哦，啊、哦，上线每一分钱，每一分钱都来自于产品的销售。我们的产品叫做 QR code， 那我们 QR code 就等于店，那店营业额销售嘛，对不对？那它、啊、产生的利润就变成我们的奖金，所以我们是合法。听有无？我讲这足简单，佮足重要。一般外面的。跟我们有类跟白痴猫很类似的，哎，我们这边也可以啦，对不对？返回100%啊，返回50%啊，有没有？那个都骗人的。为什么叫骗人的？因为他们的产品是什么？我这样简单就懂了嘛。我们的 QR code 就等于商店，商店的营收有一部分是拿来花我们的奖金，所以我们的每一分钱都来自于我们的产品销售。这样听懂？听懂啊、哦？这个才是重点。所以我们是目前是唯一合法通过的，啊，所有现在坊间跟我们类似的全部都是非法的，早晚都被取缔，这样听懂啊、哦？我现在不讲哪一家了哈、哦，只要你们碰到跟白痴猫有很类似的，你准改行，有没有这个精神？啊，奖金的每一分钱都来自于产品的销售，那你的产品是什么？我们的产品叫什么 ？QR code， 那一个 QR code 代表什么？一家店。一家店，一家 QR code 代表的，所以我们加入就是39,800加上两家店，你才可以签传销商合同，听到不？这个是这样的哦，完成才可以签，没有完成你不能签，你只能当经销商，听懂哈、哦？好，好，啊，要完成呢很简单哈、哦，39,800以后对不对？要有一个网款注册，这个要在线上哈、哦、注册，会不会注册？会。没有注册，你要加入传销也加不进来。哦，啊，我们知道哈、哦，像我们这种老人家哈、哦，不大会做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不大会手机不大会按嘛，对不对？不大会加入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没办法，我必须要找我儿子来帮我按，那天我哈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不会，你要找你的上线或你团队的年轻人帮你弄。啊，要学哈、哦，学到每一个。假设以后找到你找到任何一个人，一定要39,800。还有这第二个叫做网款注册啊，就第二步哦，完了以后就要开始马上缴钱，马上去按这个，啊，这个完了以后呢，啊，还要签两份的合约书，有没有？经销商合约，还有一个叫做保密合约，有没有？签完以后呢，啊，再上2天课，有没有？2天课以后呢，就会给2个 QR code， 要完成两家店，有没有？在完成两家店以后呢，对不对？啊，7天之内，对不对？要来签。传销商合约还要交2,000块，你才正式成为白痴猫，对不对？好的，正式传销商。那这个正式传销商要归公交会管，能懂吗？公交在管这一块，但你听我哈，你听我，我哈，然后这个是完整的哈。啊，我用最简单的讲，这39,800还要两家店，简单讲几遍。好，啊，因为我们是科技公司，我们就多了一个。是线上的网管注册啊，纸本的2份的合约书，这个是政府规定的啊，还有
两天的辅导课就是让大家怎么样去跟店家沟通，让每一个都成为店铺的辅导师、店铺的规划师啊、哦，完成了以后才可以去签传销合约，这样听懂哈、哦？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是不大跟一般不一样的地方啊、哦。好，安安全。